赶快抬头看看我们大电风扇启动喽！在这边代表关田国小全体的亲师生谢谢金士顿科技股份有限公司李董事长，还有我们曹经理赠送给关田国小一台的直升机大风扇。那这一台大风扇呢，能够达到节能减碳就是号称地表上能够吹出最舒服的风完美的演绎出一个非常优质的学习的一个环境。校长在这边再一次代表学校好好的谢谢我们金士顿科技股份有限公司。